你知道吗？杨贵妃有狐臭，睡觉爱打呼噜，但是唐玄宗依然还非常爱她。为什么杨贵妃一直未孕？是不孕不育，还是另有阴谋？为什么杨贵妃要认安禄山当干儿子，惹祸上身？还有人说后来杨贵妃要逃到日本去了，这些都是真的吗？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一起聊聊课本上没有说的杨贵妃。杨贵妃课本里面的她是回眸一笑百媚生，六宫粉黛无颜色的绝代佳人，是唐玄宗集3000宠爱于一身的红颜知己。但是在野史里面，她却是个有狐臭、睡觉爱打呼，甚至和大自己16岁的胡人节度使认干亲的问题贵妃。那么更让人费解的是，她陪了唐玄宗11年，夜夜承宠，却始终没能生下一儿半女，是不孕不育，还是藏着宫廷阴谋？安史之乱的爆发，她被指红颜祸水，可又为何有人说她根本没有死于马嵬坡下，而是逃到日本，甚至山口百惠都自称是她的后裔？那么首先我们先解决第一个最具颠覆认知的问题：杨贵妃真的有狐臭吗？睡觉打呼吗？唐玄宗为何对她的小毛病视而不见，甚至愈发痴迷呢？其实关于杨贵妃的体味，正史里面没有明确的记载，但是野史和唐代的笔记却早有提及。开元天宝遗事里面写道：贵妃美玉必以香汤浸之，复以麝香、龙脑香附身，就连她乘坐的轿子都要挂满香囊，走到哪里香气就飘到哪里，世人称为贵妃香。可为什么要如此浓妆艳抹的用香呢？晚唐笔记《唐国史补》给出了答案：贵妃体有微恙，气息不扬，过多以香掩之。这里的微恙就是后世所说的狐臭。那么更加有意思的是，唐玄宗不仅不嫌弃，反而对这种混合香情有独钟。他曾对身边人说：贵妃之香非兰非麝，独成一味，能解朕忧。或许在他眼里，这份独特的气息正是杨贵妃区别于其他嫔妃的根本标志。而关于睡觉打呼，野史《松窗杂录》里面有一个细节，说唐玄宗晚年经常失眠，唯有抱着杨贵妃才能入眠，因为杨贵妃的呼噜声轻如摇橹，缓如击否，反而成了他的催眠曲。有一次杨贵妃生病，被送到了华清池静养，唐玄宗一夜无眠，辗转反侧，最后竟然连夜派人把杨贵妃接回了宫中，才安然入睡。那么这份偏爱其实早已超越了外貌，成为了刻在骨子里面的依赖。接下来第二个核心谜团：杨贵妃受宠11年，为何终身未孕？是她自己不孕不育，还是唐玄宗的问题呢？亦或是另有阴谋呢？那么这个问题里面，正史里也是只字未提，却藏着3个无法忽视的真相。我们结合现代医学和史料的考证，答案其实很简单。第一个真相，也是最关键的一点，唐玄宗的生育能力在遇见杨贵妃时基本已经枯竭了。根据《旧唐书》里面记载，唐玄宗一生有30个儿子，29个女儿，堪称高产帝王。但他的最后一个孩子出生在开元25年，也就是公元737年，而他正式册封杨贵妃为妃是在天宝4载，也就是公元745年，中间相隔了整整8年。此时的唐玄宗已经61岁高龄，按照唐代医学著作《千金方》里的说法，男性年过50，精气衰耗。而唐玄宗晚年沉迷享乐，还常年服用含朱砂的助阳丹。朱砂里面有汞元素，会严重破坏男性的精子活性。那么现代医学检测也证实，60岁以上的男性的精子活力通常不足5%， DNA 碎片率也飙升，自然受孕的几率为0。那么也就是说，从生理角度来看，唐玄宗早已失去了生育能力。第二个真相，杨贵妃自身的生活习惯也让她难以受孕。首先，她常年使用含高浓度麝香的西鸡丸，这一点法门寺地宫出土的唐代香囊可以佐证。2022年，考古人员对香囊进行质谱分析，发现其中天然麝香的含量极高，而麝香的副作用早已写进了现代的药典，抑制孕激素的分泌，导致子宫内膜变薄，胚胎根本无法着床。那么其次，杨贵妃体态丰腴，按照现代医学观点，肥胖可能导致内分泌失调，影响排卵功能。更重要的是，她和唐王的5年婚姻里，两人正值青春年华。她与其他的妃子，更重要的是，她与寿王的5年婚姻里，两人正值青春年华。寿王与其他妃子育有子女，唯独杨贵妃没有，这说明她的身体本身可能存在着严重的生育隐患。
第三个真相，也是最让人细思极恐的一点，或许这是一场心照不宣的宫廷阴谋。当时太子早已被立，根基稳固，如果杨贵妃生下皇子，凭借唐玄宗的喜爱，势必会引发夺嫡之争，动摇太子的地位，甚至导致宫廷内乱。唐玄宗作为一个掌权40多年的帝王，不可能看不到这一点。而杨贵妃虽然受宠，但也深知母以子贵的风险。她没有家族势力的支撑，一旦生下皇子，很有可能会成为众矢之的。或许两人都在刻意回避生子这件事情，而这份无后的默契维持着后宫的平衡。第三个谜团，也是安史之乱的导火索，杨贵妃为何要认比自己大16岁的安禄山当干儿子呢？这场荒唐的认亲真的是红颜祸水的铁证吗？天宝6载，也就是公元747年，33岁的杨贵妃正式认39岁的安禄山为干儿子。这个消息一出，朝野震动，很多人说这是杨贵妃荒淫无道的证据，甚至野史里面还流传着安禄山抓伤杨贵妃的苏兄贵妃发明科子遮掩的丑闻。但结合正史和政治背景来看，这场认亲从来都不是杨贵妃的个人行为，而是唐玄宗一手策划的政治博弈。首先，安禄山的身份不一般，他是瀛州杂胡，身兼范阳、平鲁、河东3镇节度使，手握15万重兵，是大唐北方的屏障。唐玄宗晚年沉迷享乐，疏于朝政，为了拉拢安禄山，防止他叛乱，便想出了认干亲这一招。安禄山也极其聪明，他故意装出一副憨态可掬的样子，借口胡人先母而后父，先拜杨贵妃，再拜唐玄宗，把两人都哄得龙颜大悦。其次，杨贵妃在这场博弈里只是棋子，她没有子嗣，认安禄山为干儿子，既能满足唐玄宗的拉拢人心的需要，也能让自己在后宫多一份政治筹码。更有意思的是，认亲之后还发生了一场堪称荒诞的洗三仪式。天宝10年，安禄山48岁生日后的第3天，杨贵妃竟按照唐代新生儿洗三的习俗，把300多斤的安禄山放进大洗澡盆里洗澡，洗完后用锦绣襁褓包裹，让宫女们抬着彩轿在后宫里高呼鹿儿鹿儿。唐玄宗不仅不生气，还在一旁哈哈大笑，赏赐了安禄山无数的金银财宝。那么这场闹剧看似荒唐，实则是唐玄宗对安禄山的极致安抚。他万万没有想到自己的仁慈最终养虎为患。天宝14载，安禄山以清君侧诛杨国忠为名，发动安史之乱，15万铁骑南下，直逼长安。唐玄宗呢，带着杨贵妃仓皇出逃，到了我们著名的马嵬坡下，禁军哗变，逼迫唐玄宗赐死杨贵妃，否则便不再护驾。最终，杨贵妃被赐死在佛堂，年仅38岁，一代佳人就从此香消玉殒。但是故事到这里并没有结束，第4个谜团随之而来：杨贵妃真的死在了这里吗？那些逃到日本的传说是真的吗？这个说法在中日两国之间流传了上千年，甚至日本山口县的九金村还被称为杨贵妃之乡，建有杨贵妃墓和观音像。而且山口百惠也曾公开表示自己是杨贵妃的后裔。但结合正史记载和现代考证，这个传说其实是一场文化误读加上地方营销加上文学嫁接的一个骗局。那么首先我们来看正史的记载，铁证如山，旧唐书、新唐书、资治通鉴3部权威的史书都明确记载，杨贵妃缢死于佛堂，裹尸以紫褥葬于道侧，也就是用紫色的褥子包住了尸体，葬在了路边。当时禁军将领陈玄礼为了确认杨贵妃已死，还亲自检查了尸体，才让禁军散去。其次，日本的证据全是后世附会，所谓的杨贵妃墓经过现代 DNA 检测，遗骨属于14世纪的日本女性，与唐代女性毫无任何关系。而东渡说的起源呢，其实最早可以追溯到18世纪日本江户时代的文人社传。山本北山在日本外史里面首次提出贵妃未死东渡日本，但是这本书属于私修野史，没有任何史料依据。后来大阪商人藤井真干出版了《杨贵妃外传》，将这个传说写成了小说，才让它广为流传。至于白居易的《长恨歌》里面的忽闻海上有仙山，山在虚无缥缈间的词句，只是文学想象，但是却被后人附会为了日本仙山。那么为什么这个传说能够流传千年？其实背后我觉得藏着2个深意。第一个，对于中国人来说，杨贵妃的死太过于悲壮，人们不愿意接受绝代佳人被赐死的这么一个结局，便有东渡日本的传说给她一个善终的归宿。对于日本人来说，杨贵妃的传说是
唐风文化的象征。他们将杨贵妃本土化，尊为护国神明，既满足了对大唐盛世的向往，同时也强化了自身的民族认同。如今，杨贵妃墓早已成为了最著名的旅游景点，而日本的九金村的杨贵妃之乡也靠着这个传说吸引了无数的游客。2个杨贵妃墓，一东一西，跨越山海，承载了人们对这位绝代佳人的不同想象。那么聊到这里，可能或许有人会问，杨贵妃一生到底是红颜祸水，还是时代的牺牲品？其实这个答案早已写在历史里面。她有狐臭，睡觉打呼噜，却被唐玄宗视为珍宝。这份真爱无关完美，至关真心。她终身未孕，不是不孕不育，而是生理限制与宫廷博弈的双重结果。她认安禄山为干儿子，也不是荒淫无道，而是唐玄宗政治博弈的棋子。她的死不是红颜祸水的报应，而是安史之乱的替罪羊。他没有逃到日本，而是永远留在了中国，成为了大唐盛世落幕的祭品。杨贵妃的一生其实是不幸的，但也是幸运的。幸运的是，她遇见了唐玄宗，得到了帝王的极致宠爱，从一个普通的寿王妃一跃成为了宠冠6宫的贵妃。那么不幸的是，她身处乱世，转入了政治漩涡，最终成为权力斗争的牺牲品。千百年来，人们对杨贵妃的评价褒贬不一。有人说她是红颜祸水，毁了大唐盛世；有人说她是爱情典范，与唐玄宗演绎了天长地久、有时尽此恨、绵绵无绝期的悲剧爱情。但在我看来，杨贵妃不过是一个被时代裹挟的普通女性，她有缺点，有欲望，有无奈，却也用自己的方式在历史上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那么如今1300多年过去了，杨贵妃的故事呢，依然被人们津津乐道。我们怀念她，不是因为她的美貌，也不是因为她的传奇，而是因为她的故事藏着人性的复杂，藏着对时代的兴衰，藏着对每个人爱与被爱的向往。课本里面的杨贵妃，她是符号，是传说；而野史里面的杨贵妃是鲜活的，是真实的。她有狐臭，睡觉打呼，她终身未育，她认甘禄山为干儿子，她最终香消玉殒。这些不完美让她从4大美女的神坛上面走了下来，变成了一个有血有肉的人。那么各位观众看到这里，你觉得杨贵妃的看法是怎么样的呢？你对杨贵妃的看法怎么样的呢？有没有发生改变呢？你觉得她是红颜祸水，还是时代牺牲品呢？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说出你们的看法，我们一起聊聊。OK， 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为止，我们下期再见。